南海发炮立咗个 flag， 要喺五年内达到4000亿嘅 GDP， 讲明要破4000亿，当然系要做翻啲嘢，包括有争取地铁567号线嘅建设，对20个城中村进行改造，新增义务教育阶段错位8.8万个，话真系唔得了。根据最新消息，南海区系之前嘅五年2016到2020年 GDP 年增长率5.9%，到咗2020年，南海已经创造出3177.5亿元 GDP， 单从呢个数字嚟睇，破4000亿，南海可以讲话2个食生。要做嘢，当然少唔到洗钱呢个步骤。今次重大项目规划建设总投资系5872.78亿元，一共有361个重点项目嘅建设，其中使喺交通运输建设占总比嘅1/5。综合交通运输体系建设领域预计投资1072亿，轨道交通工程投资为47.53亿元。咁大手笔、要同顺德碾过，系你真噶？你更加睇好南海定话顺德咧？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大湾区嘅资讯。